小三，你趴在水袋上可以趴得这么疗愈，这样子你变得好萌哎，小三，你冻龄了，你变美少男了，小三。隆起来的就是暖暖水袋，我们暖暖的。请看，你们看啊，默默在生气了。默默，你很小气耶。暖暖，抱歉，我用一下会怎么样？默默生气了，借我用一下啦，很冷呢。默默，借妈咪用一下啦。哎呦，你身上的肥油比我多呢，借我用一下，乖啦。那我们一起用，过来，过来啊。我去，我去，默默是不是很小心眼？请妈妈用一下，不行。